我应该是隔空在说。OK， 我是跟他讲，你今天很丑。因为我知道你的心是相反的，你不好意思说，所以就说我丑。我连自我感觉良好。跟你学的、啊。我没有，我是工人。我可以唱歌啊。OK， 我陪你。在东京铁塔。哎，这个、哦。Sure.